我看到菠菜了，我买菜回来看到菠菜，哎，不对，哦，菠菜在那边，这个是对眼猫哦。你是对眼猫，昨天晚上你会去哈，你去哈懒猪，你是对眼猫。哎呀，对眼猫，你又跟菠菜对望是吧？来，对眼猫。哎呦，你的眼睛是对眼，对眼对眼。菠菜，怎么你一直盯着对眼猫？对眼猫昨天把懒猪给打了，它来了。哼哼。好了，我上去了，你们就在下面吧。